一大早8点多，亚东医院接种站早已大排长龙，疫情烧，疫苗打气跟着热，除了一二剂随到随打，光预约的人就有656人，较上个月多了5倍。但5月起，6到11岁儿童要打第一剂，青少年和高龄长者要打追加剂，将迎来500万人接种潮。如果看现在目前疫情这样子的话，还是会希望能够打疫苗，这样小朋友。只是光新北市疫苗库存只能撑到23号，500万人接种潮疫苗量够吗？指挥中心解释，4月有2批超过150万剂，5月确定有1批超过100万剂莫德纳将抵台，3批加起来超过250万剂疫苗，而3族群都打半剂量，挂保证全数都有疫苗打。如果打满3剂的话，也希望能够放宽一些标准。那也促进这个整个社会的运作不受太大的影响，群体的就是防护力，如果整个社会有提升的话，解放这些限制是势在必行。民众都期盼打满3剂能适度放宽防疫措施，例如居隔天数可从10天再缩到5天，或不用再框列居家隔离。专家看法不一，应该把现有的人力用在最有投资报酬率的地方，就是去。如何让老人家出来打疫苗，如何去把药物送到该使用药物的人，我觉得现阶段还不是那么的适合，因为我们还是想要控制疫情啊，免得就是说那传染的幅度会扩大。有医师认为打了3剂仍无法保证不会被感染，指挥中心也说用筛检替代隔离会分3阶段，部分医护人员已经开放，接下来是三铁、油气、水电等关键基础设施人员，最后才开放全部人免隔离，与病毒共存，也得安全为上。《镜新闻》林文信、刘维婷采访报道。